大巴车上的老人突然剧烈咳嗽，喷射出的飞沫瞬间充满整个车厢。下车时还用捂嘴的手抓住把手，身后的人却浑然不知地抓了上去。老人来到医院做完全身检查，然而并没有发现身体有异常。可老人却说自己的头已经痛了1年，最近几天还开始咳嗽和呕吐。这时电视上播出一则紧急通告：韩国境内确诊一列尼帕病毒患者，该病毒的传染性和致死率极高，主要表现为咳嗽、呕吐以及发烧。短短几天，印度已经确诊了几十名病例。得知老人上周和印度出差的朋友吃过饭，护士立马给他测量耳温，竟然高达39.6度。与此同时，刚刚和老人同车的女人也出现发烧的症状，而且还有个女孩也因高烧晕了过去。世英却觉得这不符合常理，因为尼帕病毒的潜伏期至少5天以上，女孩就算感染了也不会立刻发病。还没等他搞清楚什么回事，老人突然一口鲜血喷在世英的脸上，把所有人都吓懵了。李医生见状知道事态十分严重，立马采取了隔离应急预案，封锁科室的大门，禁止所有人进出。很快疾控中心的人便来接管该区域，将患者进行分类隔离，绿色代表低风险，红色则代表高风险。这时外面的要汉打来电话，得知老人还有个食欲不振的症状，推测出可能不是尼帕病毒，需要重新检查再做判断。世英先是抽血拿去化验，随后叫老人来右手边照 X 光时，他却往左边走过去。当世英过去扶老人的时候，他却突然癫痫发作，直接倒在世英的身上，结果意外发生了。要汉呼喊几声都没有回应，立马冲到监控室，通知里面的李医生查看情况。此时世英已经失去意识，而老人还在口吐白沫。要汉通过监控远程指挥小李进行急救，老人成功脱离了危险，可世英却依旧处于昏迷状态。于是要汉不顾领导的阻拦，强行闯入了隔离区。刚好醒来的世英看到要汉的出现，责怪他为何要进来。要汉只是默默地看着他。随后几人开始推测老人的病情，先是列出一切有相关症状的病例，然后拨通所有下属的电话，让每个人负责一个系统调查，逐一查出老人的病因。这时小美发现了一个重要线索，老人居然在半年内暴瘦了40斤。奇怪的是，老人并没患有导致体重减少的疾病，为何会1年前突然出现大量症状？这时老人醒了过来，原来是老人这1年来都在服用安眠药，导致身体的免疫力下降。而要汉也发现老人的听力开始有问题，突然他的血压开始急速下降，要汉立马进行抢救。稳定下来后，发现老人下巴的淋巴结变得肿大，结合所有的迹象，要汉猜测这是国外某种病毒感染引起的。世英想起老人曾说有40年没出过国，而且刚才还说自己杀过很多人，意味着老人在40年前参加过战争。要汉一推算得知是越南战争，脑海里瞬间浮现出当地的病毒资料，再结合老人的症状得出了最终结论。这是一种超长潜伏期的病毒，虽然没有传染性，但引发的败血症致死率高达40%，只要发现有炎症的症状就能确诊。要汉突然想起刚刚老人的听力有问题，赶紧蹲下检查，果然发现耳道里有炎症引起的分泌物。另一半老人的化验结果出来了，证实身体里的并不是尼帕病毒，于是解除了隔离区域，而老人也因为早发现得到有效治疗，成功活了下来。要汉单凭肉眼的观察就能诊断出如此罕见的疾病，高层都不得不写个福字。记者媒体也纷纷抢着要采访要汉，他却潇洒地选择离开，因为这对他来说只是小菜一碟，只是随意瞟了一眼就能判断出大爷患了缠腰龙这种皮肤病，指出引起疼痛的原因。在擂台上，红方大壮正把对手按在地上摩擦，本以为胜负已定，不料却被对手躲开了臂中的上勾拳，接着开始出现头晕耳鸣的症状，对手趁机一记鞭腿将他踢倒，刚好回合时间到，可大壮的右眼却看不到东西了。要汉说不抽出淤血就会瞎了，于是大壮请求他帮忙处理，要汉也不客气，直接开干。第二天，大壮由于突然失明摔下楼梯，来到医院点名让要汉做个检查，眼科医生却责怪他一个麻醉科的医生怎么乱给病人开眼角手术。要汉检查发现眼压和瞳孔反应都正常，可是眼睛却对不了焦，于是在医疗大会上写出大壮的病情，让所有医生发表下见解。这时要汉的电话响起，得知大壮的视力恢复了，大家都认为大壮已经没事，可要汉却说事情没这么简单，果然出院时又晕倒摔下楼梯，结果医生却说只是腰间盘有点突出，只要做个小手术就能生龙活虎。赶来的要汉却说情况并不乐观，需要到神经科做全面检查，可大壮却拒绝了。要汉只好找到大壮的主治医生，提出转到神经科做检查，可医生却嘲讽他别多管闲事。就在这时，大壮突然出现呼吸衰竭，骨科医生都跑来查看情况，却没人敢上前抢救，因为他们都不会插管，于是开始互相推卸责任。赶来的要汉拿起插管进行施救，3两下就让大壮恢复了呼吸。第二天一早，要汉一夜没睡，在分析大壮的病情，得出他最大可能患的是重症肌无
无力。可另一边，医生准备打抗生素治疗肺部的炎症。耀汉得知后顿时慌了，因为注射抗生素只会让病情加速恶化。耀汉取出治疗重症肌无力的药剂赶过去，主治医生却认为自己诊断没错。忽然，大壮的生命体征急速下降，医生慌张的不知所措。耀汉立马注入了药剂，结果大壮的心脏却停止了跳动。大家都以为耀汉的诊断出错了。突然，大壮的手指动了下，接着他的生命体征慢慢恢复过来。是耀汉的坚持救了他一命。不久后，大壮公开感谢耀汉的救命之恩，结果一堆人慕名而来麻醉科看病。这时，人群发出了尖叫声。一个受伤严重的男孩淡定走过来，手上不断流血，他却毫无感觉。